建成，你翻孩子手机干什么？我给他买了新手机，旧手机是他扔给我的。那你也不能翻，孩子大了，要有边界感。结婚都30年了，你才知道我没有边界感啊！你是不是看见什么了？他说没有，但是通话记录没了。你删通话记录干啥？删了一个推销电话而已。你们至于和我闹吗？建成，你以前从来不计较这些的。行了，念念，去厨房洗点水果。建成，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还是念念说话太冲了，你跟孩子生气了？没有。念念这孩子其实最爱你，他就是嘴硬。你当爸的别跟孩子计较。他背住别人叫爸，也是嘴硬吗？爸，你果然还是看见了。我不能看见吗？秋爸对我也很好，他默默照顾了我这么多年，我叫他一声爸怎么了？什么这么多年？念念，别说了，本来就是，他就是比你会关心人。我怎么不关心你了？你除了会给钱还会干什么？你只会给钱。没钱我拿什么给你买新手机？没钱我们一家住桥洞吗？爸，你别这么庸俗行不行？除了钱，你还会聊点别的吗？建成，你别跟孩子一般见识。大海只是像个长辈一样关心他，你别多想。像个长辈。那今晚你们要去哪里？同学聚会，我陪妈复查。又要去同学聚会，又要去复查。周艳茹，你挺忙啊。爸，你到底想怎样？不怎样。建成，你别出门了，今晚我们就在家里吃饭。我去外面吃饭，你这么忙哪有功夫做饭？妈，你理他干嘛？他要闹就闹，大不了我不回来了。哦，不回来，你能去哪儿？去真正让我舒服的家。别说了。那你就去那个让你舒服的家吧。李念，你新手机的发票我还留着呢。怎么？你想把送我的手机要回去？不是，我想看看花2万块买来的手机，能让我女儿叫我几声爸。建成，你别太过分了！5000万，原本我打算明天带周艳茹去看别墅，再给念念换辆新车，现在看看还是算了，还得再叮嘱一下老赵，别把中彩票这事说出去了。林哥放心。建成，怎么一个人出去啊？你不去燕如的同学会吗？什么同学宴？你不知道啊？他朋友圈都发了，说是30年感情迟到的同学宴，上面还写着今晚要正式认亲呢。建成，你没事吧？你这脸色怎么这么难看啊？王姐，我只是想明白了一些事，原来这个家里早就没有我的位置。林哥，你就站在这儿看，真不进去会会他们？你先回去吧，我自己进去。行，那彩票我锁在店里最保险的柜子里了。你放心，咱们这么多年的交情了，我绝不会让第3个人知道彩票的事儿。谢了，老赵。老林，说这些就见外了，我就是替你不值。人到攥在手里的钱，永远比人心靠谱。你多留个心眼。那我先走了。爸，你别来闹，今晚对妈很重要。什么很重要？妈这30年跟着你过得很苦，你连这点自知之明都没有吗？你要是真爱他，就大度一点，给他一点自由。你好，先生，请问您今晚有预约吗2楼海宴厅。哎呀，原来是海宴厅啊！您也是邱先生家人吧？邱先为了同学办得可隆重了，我这就带您过去。家人吗？我哪有家人？老婆孩子都快成别人的了。今天不是什么大场面，就是想在同学们的见证下，把这些年我对他们娘俩的心意给补上。大海，这算不算是迟到了30年的告白啊？大家别乱说，燕如有家庭，我很尊重她的家庭，也尊重她。大海，
你就是人太好了，怎么到了这时候还总替我考虑？秋爸，今晚我必须敬你一杯。闺女，女孩子还是不喝酒的为好。没事儿，今晚我高兴。你呀，要是让你亲爸知道，回去又要唠叨说你了。提他干嘛？他懂什么？他要是来了，只会扫兴。我还特意做了个 PPT 呢，我放给大家看。这照片上的男人看着可真可怜，跟当牛冒马似的，怎么还被放出来当笑话看啊？那是我啊，先生，对不起，我那天他母亲脑梗住院，他女儿高烧40度，我一个人在原来我守了3天3夜没合眼。爸，你怎么来了？建成，你来了。你来干什么？不是同学宴吗？我不也是大家的同学吗？念念，别这么跟你爸说话，没礼貌。建成，既然来了，就坐下一起吃。今天这日子，本来也该有你的一席之地。我坐哪里？坐你怀里吗？让服务员临时加一把不就行了？你至于这么斤斤计较吗？我的家，我这个当丈夫、当父亲的人，在你们的宴席上，需要临时加塞？建成，算我求你，有什么事我们回家说行不行？别在这里让人看笑话。朋友圈都发了，全天下的人都看完了，你现在让我回家说？建成，你还是和以前一样，一点芝麻绿豆大的小事就上纲上线。今天只是我和燕如相识30年的纪念日，大家聚一聚而已。那你们为什么不大大方方的告诉我，和做贼一样在这瞒着我办什么狗屁纪念日？建成，你不要血口喷人，我和燕如清清白白，问心无愧。好一个清清白白，清白到我养了27年的女儿备注叫你爸，清白到你们的相册里写着我们一家3口永远幸福，清白到我这个辛辛苦苦供房养家的人成了照片里那个只负生活的傻子。够了，爸！你非要把妈逼死，把我们这个家彻底打散，你才满意吗？建成，当年毁了我这条腿，我这辈子都残废了，我怨过你一句吗？没有。现在我老了，无依无靠，只是想从他们身上汲取一点点家人的温暖。你难道连这点生路都要生生夺走吗？爸，你给秋爸道个歉吧。你说什么？你让我给他道歉？没错，秋爸这些年因为残废，一个人孤苦伶仃的，他真的很不容易。他不容易，那我容易。我没日没夜的干活养活你们母女，我容易吗？你至少有家，你什么都有，秋爸什么都没有了，你就该让着他。建成，男人大度点儿，你放心，以后念念依然管你叫爸，我不会跟你争这些虚名。但你也不能因为自己出了2个臭钱，养了这几年家，就霸道的把他们当成你个人的私人物，不给他们一点自由。你拍什么？快删掉！你到底想干什么？当然是拍下来当证据啊。建成，你拍这个干什么？你到底想干什么？你要是还要脸，就现在回家，我在家等你们30分钟。你要是没出现，我们就法庭上见。李建成，你是不是疯了？爸，你今晚真的很丢人，你让我们在那么多人面前彻底抬不起头。我丢谁的人？我的、妈的，还有秋爸的。连丢邱大海的人也要我负责吗？你别拿孩子撒气，有什么冲我来。他27了，不是3岁小孩。27也是你女儿。我的女儿管别人叫爸。你要是继续像今天这样无理取闹，我就真的不认你这个爸。你要是还有良心，就赶快去给我秋爸赔礼道歉。好，我给他道歉。凭什么？就凭你弄断了秋爸的腿，这是你欠他的。事情都过去30年了，你除了当时赔了钱，对大海什么表示都没有，你一点男人担当都没有。我没担当。那你们吃的用的住的是大风刮来的吗？你妈半瘫在床上是谁在照顾她？这些先不提，我就问你，当年她从台阶上摔下去，是不是因为你推她？你敢不承认吗？是我推的，警察已经调解了，该赔的我已经赔了，我还要怎么样？那不就行了？爸，你既然承认了，那你就是欠他的，你这辈子都欠秋爸的。
当年他喝醉了，发疯一样在街上拉扯撕扯你妈，我不推开他，怎么我应该站在旁边眼睁睁看着吗？妈，爸说的是真的吗？林建成，怎么，在这个家里不能说实话吗？当年大海只是喝多了，他没想伤害我，他只是闹着玩，根本没有恶意。他没想伤害你，周艳茹，那你当年为什么哭得浑身发抖，死活拉着我的手让我带你走？我那时候还年轻，胆子小，害怕不是很正常吗？可这些年我想明白了，大海他人不坏，当年他真的没有恶意。他没有恶意，所以全心全意保护你的我，反而成了有罪的人，对吗？行了，你别在这编故事了，我这就给秋爸打电话，让他亲自说。这是我们家的事，轮不到外人来插手。我还听张姐说你们在宴会上说要认亲，认什么亲？没什么，就只是吃个饭。这有什么不能说的？秋爸今晚就是想正式认我当干女儿。干女儿？对。那你妈是不是也要做别人的干老婆了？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敏感？建成，事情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我也不想再瞒你。大海这些年确实一直在我们身边，但他从来没有破坏过我们的婚姻，他只是像个亲人一样，默默地陪着我而已。什么时候开始的？你别问这么细行不行？过去的事还提他干什么？我就是想知道，他像亲人一样陪了你多少年？爸，你非要说的这么难听吗？那邱泽呢？邱泽也知道这件事吗？怎么都不说话了？邱泽，你的未婚夫，我这个当准岳父的拼死拼活给他付了新房的首付，给他买了车。他第一次来我们家，端着杯酒，恭恭敬敬的跟我说他父母早亡，以后要把我当成亲爸一样孝顺。你们现在告诉我，连他也瞒着我？他没有，阿泽他出差了。建成，这件事情跟小泽没有关系，你别把孩子扯进来。没关系，既然没关系，那邱泽平时叫邱大海什么？叫爸，怎么了？有什么问题？他也叫爸，而你也叫他爸。那又怎么样？我和阿泽受过秋爸的照顾，我们叫他一声爸，这不是应该的吗？所以等你们结了婚，小两口子在家里一起高高兴兴的管邱大海叫爸，转过头来叫我这个拼死出手份给你们的爸叫叔。爸，你在这胡说什么呢？你别在这血口喷人，恶不恶心啊？建成。妈，你醒了，你醒了，你想要什么？你别说话，快躺好。妈，你是不是糊涂了？你躺好，你什么都别动，快闭上眼睛睡觉。建成，抽屉里的东西你该看看。你为什么也逼我？你要我怎么样？刚刚听到念念和邱泽结婚，再不说出，事情就无法挽回了。燕如，你不要一错再错了。别碰他，给我！妈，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周艳茹，你快给我！不给，建成不能给你，看了你一定会后悔的。我最后悔的事，就是这30年来太相信你。建成，我喘不上气。爸，你别再逼我妈了，她有心脏病，你知不知道？心脏病？他什么时候有心脏病了？妈，你别吓我啊！爸，你满意了吧？你要把我妈逼死吗？秋爸，你直接进来啊！门锁密码6个8，你快来救救我妈！我爸要把我妈逼死了！林建成，你先从燕如身边退开。林叔叔，有话好好说，别动手。谁动手了？阿泽，我爸疯了，他真的疯了，他抢我妈的东西，还想动手打人。叔叔不是很和善的一个人吗？怎么会这样？以前爸不怎么说话，现在他越来越像吓人了，我真的好害怕。燕如，别怕，我在呢，谁也伤害不了你。爸，你现在满意了吗？你非要逼得所有人都围着你转，你才甘心是不是？
这里是我还了20多年的房贷的家，邱大海，你在这里耍威风是不是过分了？林先生，您不能把这里当成您自己一个人的王国，随心所欲的发挥。你的婚房首付谁给你出的？那是您自愿资助我和念念结婚的。那车呢？谁给你买的？那也是长辈对晚辈的心意。您既然给都给了，现在提这些有意思吗？那婚庆定金呢？林先生，您现在拿这点臭钱来说事儿，真的很自私，也很难看。爸，你能不能别这么吃亏？你以前口口声声说给钱是因为爱我，现在遇到一点事你就拿钱来羞辱我和阿泽，你太让我恶心了。所以，在你们眼里，给钱就是爱的证明。一旦我想收回，我就是市侩，对吗？建成，这么多年过去了，你真是一点都没变。你总觉得在这个家里，你付出了钱，你就可以控制燕如，就可以控制孩子。那我倒想请教一下，你又在这个家里付出了什么？我付出了我这条腿，我这一辈子的下半生都被你生生毁了。爸，你欠舅爸的一辈子都还不清，你现在就给舅爸道歉，立刻道歉。道歉之后，道歉，然后离开这里，让周阿姨和念念好好静养。你在这只会让他们痛苦。让我离开？离开哪里？离开这个家。我笑了，你让我离开？离开这套我烦待了整整26年的房子。别把场面弄得太……真要闹到报警，邻居们可都会知道你家暴周阿姨和念念。周艳茹，你也这么想？建成，我不想报警。但你愿意让他们往我头上扣一个家暴的罪名？我没有，我只是怕你失控。够了，建成，我今天可以受委屈，但你不能伤害燕如。你受啥委屈了？我伤害她什么了？你让她在这30年里生生守着一个没有爱的壳，你总以为你给她钱给她房就是爱了，你根本就没给过她心。你给她心了？是。大海，我不想再藏了。燕如，为了这一天，我整整等了30年。建成，虽然我们常有来往，我们只是灵魂伴侣啊，我们没有做过出格的事情，我跟大海清清白白。好一个清清白白！你们真的清清白白吗？爸，你恶不恶心啊？你怎么能问出这种话？嘴巴放干净点儿！建成，你这是在侮辱他，也是在侮辱我！回答我。没有，我们根本不像你想的那么脏，我们互相慰藉的是灵魂。灵魂伴侣？那灵魂伴侣能生孩子吗？你什么意思？这是妈给你的。这是一张出生证明，这上面写着婴儿姓名，写着邱泽，母亲姓名那一栏写着周艳茹。你们刚才让我道歉，让我成全，让我继续出钱给他们结婚。那你现在先告诉我，邱泽的出生证明上母亲那一栏为什么会有周艳茹的名字？这不可能，什么出生证明？邱爸说我父母早亡，我是个孤儿，我怎么可能有这东西？林建成，你到底在搞什么？阿泽，你别听我爸胡说八道，他现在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假的，肯定是假的，我和燕如绝对是清清白白。假的？邱大海，连这只你都没过眼，就这么言之凿凿的说是假的？而且我只说了孩子的母亲是周艳茹，你就对号入座，你是不是心虚？周艳茹，我不想听邱大海在这里叫，也不想听林念在这吵，你看着我的眼睛。建成，我到现在你还要隐瞒吗？建成，不是你想的那样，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你相信我一次好不好？不是我想的那样，那是哪样？这纸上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你就是邱泽的生母。林建成，我办厂子认识一个也叫周艳茹的女人，我帮她办过孩子落户的手续，那张出生证明是那个女人的，这根本就是个巧合。邱大海，你说出来的话你自己信？我不会的，爸，你快告诉我这些都是假的。我也希望这是假的，但这是你外婆给我的。妈绝对不会骗我的，她是我亲妈。念念，你听妈妈讲。
是。你相信妈妈，妈妈这辈子最爱的就是你，妈妈绝对不会害你啊！妈，你看着我，你亲口告诉我，阿泽他不是你生的，对不对？你快说啊！不是，真的不是。念念，你相信妈妈，阿泽绝对不是我生的，这都是你爸拿来挑拨我们母女关系的假东西。不是，周艳茹，你看着你女儿的眼睛，你敢当着她的面发誓吗？妈，你说话啊！妈到底是怎么回事？林建成，你够了！你非要把这个家彻底拆散，把念念逼疯，把艳茹逼死，你才满意是不是？你拿着一张不知道从哪伪造的假誓纸在这大做文章，简直下作到了极点！既然你们都咬定这出生证明是假的，都觉得我在无理取闹，那就报警吧。林叔叔，我求你，先别把事情闹大。你刚刚还在对着我大呼小叫呢，现在怎么又来求我了？林建成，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算计了？你以前不是个老实人吗？现在拿报警来威胁自家晚辈，你还要不要脸？算计？从发现你们都把我当小丑，在这个家里当牛做马，肆意践踏开始。别报警，建成，我求你别报警，我们谈离婚，我现在就跟你谈离婚。妈，你胡说什么呢？你为什么要跟他离婚？建成，只要你不报警，我签离婚协议，这套房子归你，我什么都不要，我都留给你。建成，只要你别再查了，我求你别再查了。颜如，你疯了吗？周阿姨，您不能这么说，咱们没做错什么，您凭什么要向他妥协？你怕了？我怕你把所有人都毁了。我毁？周艳茹，这30年来当牛做马供房养家的是我，而你把我当成天底下最大的笨蛋来耍。现在你竟然有脸说是我要毁了所有人？就算你恨我恨大海，可念念呢？念念是无辜的，你再这么不依不饶的查下去，念念以后要在外面怎么抬得起头来？念念以后怎么办啊？建成啊，咱们都是几十年的老哥们了，何必把事情闹得这么鱼死网破呢？这样吧，建成，你把那张纸给我，我当场给你200万，怎么样？有了这笔钱，你后半辈子吃穿不愁，也算是个保障。买断？要封我的口吗？瞧你说的，什么买断不买断的，多难听！这叫补偿，是对你这些年照顾艳茹和念念的补偿。补偿？邱大海，你刚刚不是还扯着嗓子跟我大喊大叫说这纸是假的吗？假的东西，那流传出去也伤人。我这不也是为了念念的前途，为了这个家的名声着想吗？你把纸给我，拿着200万，大家相安无事。200万就想买断，晚了。另外，刚才你们说的每一句话我都录音了。爸，你连我也录，我是你亲女儿啊！你居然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算计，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成过你的骨肉？亲女儿，你刚才站在邱大海和邱泽身边，逼着我这个亲爸给邱大海道歉的时候，你想过我是你爸吗？你理直气壮的找我要车、要房、要婚礼钱，却让我滚出这套我还了20几年房贷的房子的时候，你想过我是你爸吗？太可怕了！你简直是个魔鬼！姐，林先生您好，我是您的代理律师，姓陈。接到您的支支，我将全权代表您处理接下来的相关事宜。林建成，你居然叫律师来家里，你这是什么意思？你连最后一点夫妻情分都不顾了吗？我什么意思？周艳茹，刚刚在地上拉着我大喊大叫，说要跟我谈离婚的人不是你吗？林建成，你还要不要脸？那笔钱你当时明明给的是念念，那是给念念的结婚贺礼。林建成，你少在这摆出一副暴发户的暴烈嘴脸。我告诉你，钱不是万能的，在这个家里，你再有钱也买不回人心。艳茹的心在我这儿，念念也只拿我当亲爸，你一辈子都只是个没人爱的可怜虫。人心，原来在你们眼里，我这30年来供房养家，给念念买车，像狗一样伺候瘫痪岳母，都只是在用钱买你们的人心。既然你这么稀罕这颗烂透了的心，所以我不买了。林建成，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我们过了整整30年啊！你就为了这点过去的事，非要把家彻底给拆散了，你才甘心吗？你真的要把这个家拆了吗？我的老婆成了别人的灵魂伴侣，女儿管别人叫爸，连女婿都是你在外面偷偷生的私生子。在这个家里，你们才是一家人，我只是负责给你们当牛做马的工具。这个家难道不是早就被你们这群人彻底拆完了吗？林先生，派出所的人已经到楼下。别报警！先生，我求求你千万别报警！我求你！
结婚30年，我起早贪黑，哪怕累得尿血，你也从来没有这样求过我。你没求过我，你为了给邱大海洗白，让我去给他道歉的时候，你也没求过我。现在你终于跪下来求我了，可你依然不是为了我。30年了，你每一次求我，每一次委曲求全，都是为了别人。以前是为了你妈，为了邱大海，现在是为了你这个私生子邱泽。周艳茹，你对所有人都有情有义，唯独对我只有算计和榨取。不是的，建成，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看在念念的份上，让律师把帽子叔叔叫回去吧。真要是立了案，小泽的前途就彻底毁了。周艳茹，别急，现在轮到帽子关公来听你们讲灵魂伴侣了。林建成先生是吧？是您打的报警电话，请问您报警的具体诉求是什么？你好，同志，这是我提供给警方的证据，我怀疑有人长期隐瞒亲属关系。你胡说！你们别听他的，车子是他送给我的生日礼物，房子首付也是他自己转账给我们，房子首付也是他自己转账给我们的，那都是你自愿给我的，你现在凭什么报警说我们骗他？自愿？念念，那我问你，如果我早在几年前就知道你和周艳茹这些破事，你觉得我还会给你吗？建成，我求求你闭嘴吧，你不要再刺激他了。念念是你亲生骨肉啊，你非要把他逼疯，你才甘心吗？我刺激他。周艳茹，带他去认别的男人当爹的人是你，你瞒着邱泽是他同母异父的哥哥，真正把他逼上绝路的人到底是谁？林先生，周女士，仅凭复验件，我方很难做直接定性。我想请问原件现在在哪里？同志，没有原件，这都是他不知道从哪儿伪造的。不用查什么原件了，同志，我来说。妈，你闭嘴！你不能胡说！你是糊涂了！你快回房间去！你给我滚开！我帮你瞒了整整30年，也生生害了建成30年。建成，妈对不起你，当年那张出生证明是真的，那个孩子邱泽确实是燕如当年背着你在外面亲生下来的。假的！你们别信他，这老太婆贪了15年，脑子早就坏了，老糊涂了，在这胡说八道呢。我不糊涂，我清醒得很。邱大海，你当年作孽，现在还想赖账。当年燕如生完这个孩子后，是我亲手把孩子抱走送给你的。妈，我求求你，求你别再说了，你非要逼死我，你才甘心吗？有吧？你看着我，你亲口告诉我，阿泽，他真要是你生的，那我算什么？他真是我哥吗？你说呀！念念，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妈妈也是有苦衷的。周阿姨，你现在当着公职人员的面，当着我和林念的面，你把话给我说清楚。周阿姨，小泽，我是妈妈，我是你亲生妈妈，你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你听妈妈解释，妈妈当年都是有苦衷的啊，我也舍不得你啊，小泽。你别碰我，我觉得恶心。行了，既然都说到这个地步了，那我也没什么好瞒的了。小泽确实是我亲儿子，也是燕如生的，但那都是30年前燕如在认识林建成之前，我和他年少轻狂做下的荒唐事儿，这都是认识你之前的事儿。林建成，你总不能连燕如嫁给你之前的过去都要上纲实线的来找我们清算吧？认识我之前的事儿，邱大海，你编瞎话的时候，能不能先算算数学题？我和周艳茹结婚整整28年，而邱泽他今年正好28岁。周女士、邱先生，按照两人的年龄和结婚登记时间推算，这时间可完全对不上。是那年我和建成吵架，我回娘家住了1年。那年我记得，那年我刚好下岗，为了多赚点钱，我白天开货车跑货运，晚上去夜市摆摊卖烧烤。你嫌弃我，说我身上一股子洗不掉的油烟味、机油味。你说你要回娘家待1天，
我为了哄你高兴，每天晚上收了摊，骑着破自行车，骑整整2个小时的车去娘家。可你呢？每一次你都隔着防盗门跟我说你累了，连门都不让我进。现在，我终于明白了，原来当年你是不敢开门。林建成，你到底爱我怎么样？我不是还给你生了一个女儿吗？周艳茹，你把话说清，念念不是我的女儿。你当年不是跟我发誓说念念也是我的种吗？周艳茹，念念到底是谁的女儿？念念是你的，她真的是你的亲生骨肉。周艳茹，你当年生下念念的时候，明明亲口跟我说这孩子是我的。妈，你当年真的是跟秋爸说我是他的亲生女儿，所以他才对我这么好。周艳茹，你这个不要脸的疯女人！我这些年养着念念，陪着她，甚至把我名下所有能动用的资源都大把大把的砸在她身上，全是因为你当亲口发誓说念念是我邱大海的亲生女儿。现在你居然告诉我帮李建华养了整整27年的孩子！我不这么说，你会管我们吗？我不说念念是你的女儿，你会心甘情愿的给我拿钱，你会陪我吗？秋爸，原来你以前对我那么好，带我吃大餐，给我买名牌，全都是因为你以为我是你女儿。真精彩！哈哈哈，真精彩了！我这辈子都没看过这么精彩的家庭伦理大戏了。弄了半天，周艳茹你才是狠人啊！瞒着林建成和我爸好，又对我爸说念念也是他的种，又瞒着我告诉我是个孤儿。要不是谎言被戳破，我就要和林念结婚了，差点犯下大错啊！小泽，别叫我，我觉得恶心，离我远点儿！行了，这里是报警现场，都当我不存在是不是？全都给我冷静点！李先生，这可真是一场好戏，真是一场天大的闹剧啊！林念，你现在觉得恶心了？你不是一直觉得我这个亲爹只会给钱、虚伪是康，觉得你那个邱大才是真爱吗？还有你，邱泽，你现在知道指责他们脏了，你以为自己算个什么东西？在他们眼里，你不过是30年前为了燕如的前途被当成垃圾一样扔掉，30年后又被当成筹码重新捡回来的工具。而我呢，我林建成才是这个屋里最可怜、最可笑的笨蛋。我掏心掏肺当牛做马，生生被你们这对灵魂伴侣偷走了整整30年的人生。建成，我也是受害者啊！那年你天天不在家，大海天天来安慰我，我一时间糊涂才做了错事儿。我瞒着你生下小泽，这30年来我每天都在受良心的谴责，我活得比谁都痛苦啊！够了，不用互相推诿。林先生，鉴于目前多方亲缘关系混乱，您是否需要和林念做司法亲子鉴定？做。你痛苦，老子才冤！周艳茹，你这个满嘴谎言的贱人，最毒妇人心！你骗老子说念念是我的女儿，让老子心甘情愿当了27年的冤大头，我也是受害者。林先生，这是我提前帮您联系好的私子鉴定中心单子，明早8点，鉴定中心那边可以加急办，最快下午亲子鉴定结果。不能去啊，建成，念念她是个女孩子，她脸皮薄，怎么受得住这种直接和折磨？你现在知道心疼了，你口口声声说她受不了真相。建成，不要走，念念这是你的亲生女儿啊，她绝对是你的骨肉，我求求你，这事要是传出去，她这辈子就全毁了。那你们这整整30年来把我当成天底下最大的笨蛋，榨干我的血汗钱，去给别的男人贴补私生子的时候，你们怎么就忍心让我一辈子活在你们织好的谎言里？爸，明早我跟你去做鉴定。念念，妈妈陪你进去，你别怕，妈妈一直在这陪着你。你别叫我，也别碰我。林建成、林念，进来做样本采集。爸，事到如今，你会不会在心里其实特别羞？我根本就不是你的亲生女儿。不会。爸，你既然想让我是你的亲生女儿，你为什么还对我这么冷？你为什么不抱抱我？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害怕？抱，因为我只要一闭上眼，
脑子里就全是你昨晚指着我的鼻子，为了给邱大海和邱泽出气，逼我从我自己还了27年房贷的房子里滚出去的画面。我那时候不是故意的，我那都是气话。你是我亲爸，你怎么能跟气话计较呢？气话，念念，这世界上从来就没有平白无故的气话，那些气话里，可满满的都是你对我的轻蔑和想要把我扫地出门的真心啊！好了，自己按压5分钟，下一个。建成，你别走那么快，我们谈谈。算我求你，我们坐下来好好谈谈，行不行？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建成，我承认我错了，我以前做了太多糊涂事，我对不起你。可我们是过了30年的日子，难道就因为这几件事你要全部抹杀掉吗？你不能这么冷酷，不能说断就这么说断就断了。30年，你不能说断就断。周艳茹，那我问你，28年前邱泽出生，你背着我把那个你和邱大海外面鬼混生下来的野种偷偷抱走的时候，你脑子里怎么就没想过我们要把这30年的日子在当年就彻底断个干干净净呢？建成生下小泽，那真的是个意外。我当时真的没有想背叛你，我是一时糊涂，那是意外啊。周艳茹，你嫌弃我嘴里骂着我没出息，口口声声说你要回娘家冷静冷静，然后一走就是整整2个月。你回娘家冷静2个月，冷静到最后怀胎10月生出一个私生子来，你告诉我，这叫意外？对，大海当时跟我发誓，他说他会自己一个人把孩子养大，绝对不来打扰我们，绝对不影响我的家庭，不影响我的生活。不影响？周艳茹，你居然有脸说出不影响这3个字？那是你下岗，我害怕。我过惯了安稳日子，突然没有了收入来源，我心里慌得整夜睡不着觉。也就是在那时候，大海刚回来，他找到我，抱住我哭，说他这些年一直等我，心里从来没有放下过我。后来我发现自己怀孕了，我根本不敢对你说。所以你就背着我生下邱泽了？对，大海当时跟我发誓，他说他会自己一个人把孩子养大，绝对不来打扰我们，绝对不影响我的家庭，不影响我的生活。不影响？周艳茹，你居然有脸说出不影响这3个字？我真的不是故意要伤害你。念念出生之后，看到他那么可爱，我发誓要和你好好的。我以为只要我不提小泽的事情，就永远是个秘密，一切都会过去的。过去？周艳茹，如果你真的想让一切过去，那为什么在念念懂事之后，你还要主动让邱大海接近她？为什么让他当念念的邱爸？为什么让他堂而皇之的插手我们念念的人生？怎么不说话了？说不出口是吗？那我替你把这层遮羞布给撕烂，因为你还想骗邱大海继续享受他给你的爱。妈，我爸说的是真的吗？邱大海拿着阿泽威胁你，所以你才任由他当我的干爹，甚至放任他来掌控我们家。念念，妈妈是有苦衷的。大海他当年找上我，他没有威胁我，他只是哭着求我说小泽长到这么大都没有妈妈，孩子在学校被人欺负真的很可怜。我听了心里痛啊，那也是我怀胎10月生下的骨肉啊。小泽没有妈妈可怜，所以你就要让我这个老实人去当他一辈子的垫脚石。所以你为了弥补你对他的愧疚，不惜把2个孩子放在一起，看着他们相识，看着他们恋爱，甚至看着他们走到结婚这一步。周艳茹，你简直丧心病狂！我真的没有想害念念啊！我发誓我不知道他们俩会长大后在同一个城市相遇，我更不知道他们会相爱啊！这都是天意啊！为什么所有的错都要怪在我的头上？爸，我错了，我真的不知道阿泽的身份，我更不知道他们一直在合起伙来骗你。爸，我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念念，因为你不知道这些，所以你就可以在家里颐指气使，为了抢一个旧手机冲我大吼大叫。因为你不知道，所以你就可以理直气壮地骂我庸俗，骂我小心眼，骂我一辈子只会给钱，根本不懂爱。爸，对不起，对不起。林先生，邱大海那边有动作了，他刚刚联合了几个本地臭名昭著的自媒体大号，公开放文抹黑你。
文章里恶意控诉您长期对周女士和林小姐实施家暴，说您为了独吞财产逼迫妻女。5000万的彩票，邱大海怎么知道的？爸，彩票！你真的中了彩票？你中了多少钱啊？建成，中奖！你真的中了大奖，中了多少钱？难怪你昨天突然给念念买了2万块的手机，你真的中彩票了，对不对？林先生，这篇小作文现在的热度非常高，文章里字里行间都在恶意暗示、诱导舆论，说您是因为中了巨额奖金，为了达到独吞奖金、抛弃糟糠之妻的目的，才故意凭空构陷，捏造了周女士出轨生子的不伦旧事。现在网上的舆论已经彻底炸了，全是骂您的。邱大海不可能知道您中彩票的事，是不是周女士那边说出去的？不是我，建成，你相信我，这文章真的不是我找人发的，我根本不知道大海会发这些东西，我怎么可能在网上这么编排你呢？是邱爸，他后来拉着我到阳台，问我你最近有没有什么反常的举动，我当时根本没多想，我就说你给我买了一部2万块的新折叠屏手机。你看到热搜了吗？你放心，我一定让林正光把彩票钱都吐出来，到时候把你们娘俩接过来住。大海，你在网上发的那些文章、那些小作文到底是什么意思？你为什么要发那些东西？燕如，你别激动，我这么做只是为了保护你，保护念念。保护我？你在网上到处找人发帖，说林建成长期对我实施家暴，说他逼迫我承认莫须有的旧事，你这根本就是百口红牙的污蔑建成。燕如，你别天真了，你别忘了，他现在可是中了大奖，手里捏着整整5000万的巨额奖金，他就是想独吞奖金，逼你净身出户。如果我不把舆论闹大，他怎么可能会乖乖把奖金分给你们母女？邱大海，你给我把文章删了。林建成，你还是和以前一样不自量力，你现在是在求我吗？我是在通知你。林建成，你少在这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臭架子。我告诉你，现在全城的人都知道你中了大奖，家暴妻子，甚至为了独吞5000万逼迫妻女承认不伦旧事。你现在在网上就是人人喊打的落汤鸡，你要是不想下半辈子连门都出不去，我劝你乖乖把奖金拿出来。听好了，5000万，一半分给燕如，另一半分给念念。你放心，我邱大海做人敞光，我1分钱也不要。我今天站出来，只要他们母女俩下半辈子平安，我被你这个暴发户欺负。他疯了，他根本不是为了我，他只是想要钱。念念啊，你还年轻，你怎么能这么说你邱爸呢？我这个全都是为了你好啊！他现在手里平白无故捏着整整5000万的巨额奖金，男人一有钱就变坏，他以后肯定会在外面找更年轻漂亮的女人，到时候他肯定会把你和你妈像抹布一样扔掉，不要你们。我不帮你们争，你们以后喝西北风去啊！邱大海，半小时之内如果不把你发的所有通告全部删干净，我立刻公开昨晚客厅里的完整无剪辑录音。哈哈，林建成，你发呀！你尽管去发，现在这年头，网民谁有耐心听你那臭长完整的录音？只要我找公关稍微带节奏，网友们只会觉得你那所谓的完整录音，全都是恶意拼接和剪辑出来的伪造品。林建成，你这种没本事的窝囊老实人，在网络时代永远是最吃亏的。你嘴巴笨，没有半点镜头感，到时候你就算对着镜头嚎啕大哭，都哭不出半分吸引眼球的流量。你拿什么跟我斗？爸，邱爸在外面认识那么媒体，他要是真在网上开直播污蔑你名声就全毁了。爸，现在该怎么办啊？家人们，我今天站出来，不是为了我自己，我真的不是第三者，我这一生只是一个被命运无情亏欠了的人啊！我从来没恨过，只是默默的在旁边守着他，看着他们平安，我就满足了。网上的人都在骂你，都在让我们去死。妈，这就是你护了30年的灵魂伴侣，他为了逼我爸拿钱，连我们的死活都不顾了。怎么现在害怕了？他刚刚在电话里的这几千万网友面前，把自己哭成这世界上最无辜的受害者。可是我没想到，她的丈夫最近中了大奖，有了钱，就立刻嫌弃他们母女，要把他们逼上死路。他为了名正言顺的独吞奖金，抛弃妻女，他甚至无耻的拿30年前的陈年旧事来污蔑燕如。他泼脏水，他畜生不如的污蔑，说他背着他生过我的孩子。他怎么敢把这种事拿到网上去说？他这是要把我一辈子都毁了！这个畜生！坐下。林先生，他这是在利用网络舆论向您施压，他在逼您现在立刻出面回应，
只要您一慌神解释，他就能继续带节奏抹黑您。我们的亲子鉴定结果最快什么时候出？今天下午4点整。现在几点？2点半。那我就等，我看看邱大海你能蹦跶到什么时候。林建成，你还要等到4点？你知不知道现在的网络传播速度有多快？这要等到下午4点，所有人都把我们骂烂骂透了，到时候我们就算浑身是嘴也解释不清楚了。妈，当年我爸在外面跑车，你在家里跟邱大海在防盗门里鬼混的时候，你心里哪怕有过1分1秒害怕过我爸要是知道他会受不了吗？邱泽先生，作为林先生名义上的女婿，请问您平时是怎么看待林建成先生？我一直把他当成我最敬重的长辈，甚至当成我的亲生父亲来孝顺。那现在呢？现在，我对他只有失望。我真的不明白一个人为什么有了钱就会变得这么面目可憎。我现在只希望他能别用他手里那些臭钱再去伤害那些曾经全心全意爱过他的无辜的人。阿泽也帮他，他平时明明说最恨邱爸掌控他，他现在怎么能满嘴喷粪的污蔑我爸？这有什么可奇怪的？他姓邱，打断骨头连着筋，他骨子里流着和邱大海一样卑劣、贪婪而又肮脏的血。林建成先生在吗？请问林先生，网上爆料您买彩票中了整整5000万的巨额奖金，这是真的吗？请问林先生，您是不是为了独吞这5000万的奖金，才故意构陷妻子出轨、伪造妻子谣言，逼着他们母女俩净身出户？你们两个很想问？对，我们就是想代表广大网友当面问林先生要一个解释。好，去楼下等着，10分钟后我会到楼下当着全网的面给你们一个完美的回应。建成，你疯了吗？你知不知道现在外面有多少长枪短炮正等着你？你现在要是走出去，那群见钱眼开的媒体和看热闹不嫌事大的邻居会把你生生撕碎了吞下去的。撕了我，那也总比当个缩头乌龟，任由邱大海在直播间里替我把我的人生和谎言编排完要强。爸，我跟你一起下去。我以前被猪油蒙了心，跟着邱大海他们对你说了那么多猪狗不如的混账话，但我身上流着你的血。今天我绝不能再眼睁睁看着那群恶心的白眼狼把你一个人推到镜头前去当挡箭牌。我这一辈子遇到事情最会躲，遇到难题就躲回娘家，遇到邱大海就躲进他的温存里，让你替我遮风挡雨。可今天我躲不了了。林先生，请问您对网上的爆料怎么解释？您是否真的在中了彩票巨奖之后就立刻翻脸不认人，家暴并抛弃您的妻女？我确实中了奖。我操，居然是真的！这老林真走狗屎运了啊！请问中了多少钱？具体数额是多少？5000万。5000万啊！林先生，那既然您中了整整5000万，您会把这笔钱分给您身边这2位陪伴了您30年的妻女吗？一切都按法律程序处理。林先生，那网上现在传得沸沸扬扬的消息呢？邱大海先生在直播里控告您长期家暴，说您为了独吞这5000万奖金，不惜编造伪造妻子30年前的出轨生子丑闻，逼他和女儿净身出户。请问这到底是不是您为了钱而精心策划的阴谋？我不擅长在镜头面前哭，也确实不擅长演戏。不过有些东西可比眼泪要真实得多。我手上有他勾引我老婆婚内出轨的录音。林先生，您的加急亲子鉴定提前出结果了。林先生，林念与您存在生物学亲子关系，确认是您的亲生女儿。邱泽与周艳茹也存在亲子关系。另外，根据您送检的另一份样本对比显示，邱泽与林念确属同母异父的亲生兄妹关系。你们都听见了？同母异父，同母异父。念念，
念念，你看着妈妈，妈妈错了，是妈妈的错，妈妈当年不该瞒着你，不该让你们认识啊！妈妈错了，所以你就什么都不告诉我，让我和秋泽差点犯下大错。不，没有，念念，你听妈妈说，你们不是亲兄妹，没有血缘上的亲兄妹，你们不是一个父亲，你们没有那么亲，这不碍事的，真的不碍事的。妈，我真不知道说你是文盲还是心盲。邱先生，网上的舆论彻底变了，现在出现了一段新视频和亲子鉴定，爆料说您的义子邱泽其实是您和周艳茹女士的亲生儿子，请问这属实吗？谣言，这全都是那个暴发户林建成买通水军制造的谣言，大家不要相信他。可是邱先生，司法鉴定中心的官方结果已经彻底曝光了，他的腿居然是好的，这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周艳茹。他腿是真瘸还是假瘸？你难道就真的一点都不知道？他当年跟我说，他的骨头全碎了，这辈子都站不起来了。没有什么不可能，可事实是你欠了他30年了，背着我替父骗了你30年。家人们，大家听我解释，我这腿是时好时坏，今天只是刚好能动了。邱先生，那您之前口口声声指责林先生当年推您下台阶，毁了您的一生，那又怎么样？林建成当年抢走了我最爱的女人，他毁了我的幸福，我拿回属于我的东西有什么错？邱大海，你为什么要骗我？你为什么骗了我整整27年？小子，你疯了吗？镜头正开着呢，有什么事回家说。回家说？你现在知道要脸了，你现在知道镜头了。各位网友，我根本就不是什么无父无母的孤儿，我的亲生母亲就是周艳茹，而她从小骗话说我妈早就车祸死了，让我当了27年没娘的野孩子。她把我们所有人全都当成她手里写好的剧本在演。你给我闭嘴！你要造反吗？打，你使劲打，反正我也只不过是你这30年来用来绑住周艳茹，让她心甘情愿给你拿钱的工具而已。小泽，我要去找我的小泽。爸，我以前是不是真的很蠢，很惹人嫌？是。爸，你真狠，这时候你都不愿意再骗我一句，都不知道安慰我一下。我这半辈子说过了太多讨好你们的假话，从今往后，我不想再说半个字。也好，这都是我自找。林建成，我不同意离婚。林先生、周女士，30年的婚姻确实不易，孩子也都这么大了，双方看看能不能再沟通沟通。建成，你听到了吗？连调解员都觉得我们这30年不容易。我承认我错了，可我这30年在这个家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我也为这个家付出了。你付出了什么？我陪你过日子啊。你是在陪我，还是只负责享受，心安理得的让我一个人替你遮风挡雨？调解员，我是他们的女儿林念，我可以说几句话吗？坐吧，有话可以直说。念念，你来的正好，你快帮我们才是一家人，让他看在你的份上分我们点钱，不然我们娘俩以后根本活不下去啊！爸，我知道这些钱根本抵消不了我之前对你说的那些混账话，做的那些过分事，我只是想把我不该拿、不该贪的东西全部还给你。我不求你原谅，我现在也根本没有资格求你原谅。林念，你现在居然站到他那边，合起伙来逼我，对不对？没有你爸的彩票钱，我以后怎么活？妈，我不是在逼你，我是在救我自己。我不能再错下去了，妈，别再执迷不悟了。我承认我错了，但是他不能做得这么绝情啊！我以前总是理所应当花我爸的钱，轻易沉湎邱大海的虚假情绪价值。现在我终于懂了，免费的才是最贵的。我爸的每一分钱，从来都不是大风刮来的。周艳茹，签吧。建成，签了这次，你就真的不要我了吗？建成，我现在才发现，只有你，这30年里是对我最好的，只有你是真的爱我。周艳茹，你错了，你不是现在才发现只有我对你最好，你是现在才发现，除我之外的那些人都靠不住。建成，我妈说想见你。我会去看老太太的，毕竟老太太在医院的护理费，我会另外支付3个月，之后由你和你那些兄弟姐妹共同承担，我1分钱也不会再出。林建成，你连我妈都不要
我照顾了他整整15年，但恩情从来都不是无底洞。爸，我送你。不用，我自己走。爸，那等我把车过户完了，我能去看看你吗？等你把车过户了再说。爸，祝你幸福。大海，我和林建成离婚了，我现在恢复自由了，咱们可以好好过日子了。你不是说你最爱我了吗？周艳茹，你骗我说念念也是我的女儿，我还没找你算账呢，你怎么好意思来找我？我不是还给你生了个儿子吗？小泽确确实实是你的。你还好意思提小泽？小泽已经走了，他接受不了真相啊！我的儿啊！邱大海，当年是你死皮赖脸的缠着我说建成害得你残疾，我同情你，我才会犯错。你现在怎么翻脸不认人？放屁！是你自己嫌弃林建成当时一事无成，看我当时赚了点钱自己贴上来的。什么叫我上赶着贴上来？要不是同情你，我能和你一个瘪子好上吗？我是瘪子吗？不过是我逗你玩而已。谁知道一装要装20年？现在好了，我再也不用装了，不用拿着那根拐杖了。邱大海，你一开始就在骗我，你就是对建成怀恨在心，你故意利用我的同情心勾搭我。苍蝇不叮无缝的蛋，你要是踏踏实实过日子会这样吗？我能勾搭得上你吗？大海，你不能不管我，我为你弄得家都散了，建成不要我了，念念也不理我，我以后可再不要我了。周艳茹，你听好了，以后我和你再无半点瓜葛。老林，你看看，邱大海这老邓天天在网上演戏卖惨博同情，这下好了，公司直接倒闭被查封。那邱泽和林念的婚约也解除了吧？那当然，早就一刀两断了。不过老林，你前妻周艳茹这段日子没少上门找你纠缠吧？找过，第一次拎着亲手煲的汤上门，第二次抱着从前的旧相册，第3次干脆站在单元楼下淋着雨等我。林哥，全部彩票奖金都已经打到这张卡里了，接下来打算怎么安排这笔钱？先把老房子卖掉。老房子卖了，那你往后住哪儿？换个没人把我当成临时佳作的地方。哈哈哈，说得对。那念念以后怎么办？她真的一直在给你还婚房钱吗？原来我的小姑娘已经长大了。你看，刚拿第1个月工资就打了3000来，3个时间。老林，你就忍心看着孩子过得这么苦吗？给你打了3000，他可就剩不下什么钱了，他日子可怎么过啊？毕竟她也是我的亲女儿，我怎么可能不管她？她就是被邱大海刻意诱导，再加周艳茹多年隐瞒，才一步步走错了路。先让她吃点苦锻炼锻炼，未必是坏事。是啊，念念这孩子其实本性不坏的。哎，念念现在是在给陈律师当助理吧？是啊，陈律师后面看出她是一个有担当的女孩，又正好缺一个助理，就联系她去面试了。我都没想到念念可以通过面试。我看陈律师人还挺不错的，比那个邱泽好太多了。你要不撮合撮合他俩？小陈是个律师，一身正气，有他看着念念，这样以后念念肯定不会再犯错了。老赵，你怎么也变得这么八卦了？孩子的感情就让孩子自己去操心，我凑什么热闹？这不是念念也是我看着长大的吗？遭受这么大打击，我也心疼啊。好了好了，先不管她，她是个坚强的女孩，自己能扛得住。不说这些了，带你吃顿好的。哈哈哈哈！走着，我可不和你客气。我就怕你不敢点，咋哥俩辛苦一辈子了，也吃顿好的。哈哈哈哈！建成，我这体型不能把你吃破产吧？你就贫吧，到时候好吃的上桌了，我看堵不堵得上你的嘴。这就是我中彩票后的故事，一张小小的彩票让我看清了许多人许多事。我与往日种种挥手告别，过去的都让它过去好了，往后是我全新的生活。